啊？好，九个。这就是。好像你今天穿是什么衣服啊？吵啦！有无听到？哦，我今天连闪电五连鞭啊，你给我注意。哦，我想要是寿衣。我刚刚给你发送。我要大姐，她要什么穿寿衣啊？哎，我拜那个马国宝为师，不放那个。好，你秀一个。队长那边叫闪电五连鞭。好，你表演一下。啊。表演一下。哎，不轻易发功啊！发功你全部倒落来。哎，马国宝的安呢？哎，你没听过？有啊。那个中国那马国宝啊，说闪电五连鞭厉害啊，然后一发功，他所有弟子都倒下去呀。他就后来有一个去找他提款啊，结果3秒钟被人家打到鼻子出血。他不去打。他后来现在在哪里，你知道吗？现在去夜店表演。哎，价码很高呢，比教武功还好赚呢。嘿，现在操大比有真才实学还值钱，我来讲。在这个时代，那他在哪里呀？好啦，小哥啊，无听，改发功。来，再就是台湾的灾变天气。来好了没啊？这不抓出来啊？啊。丢起来啊！哇，这种啊！哎，阿伯好，带领啊！不会顶的啊，做好的啊，做什么样子啊？怎么去？身为副工机也这样。来，三只是。34啊，89，台湾的灾变天气，哎，因为天气引起台湾的一些灾害。咱看第一个，这个拄仔咱头前讲的现象，前面讲的现象，第一个寒流，来寒流以上面引起的，什么引起？冷气气压，冷气团或冷风。都衰因为寒流的变化嘛，温度降低，至于有没有下雨，不一定。你若冷气团来就没有下雨，如果冷风来就会下雨。然后你有下雨，你的体感温度会不低啦。我记得大概20年前，我们念清华研究所的时候，阮那个。古杰教授，他是当时的国大代表。你应该拿国大代表在做什么代志？现在没有国大代表这个职位了。你知道国大代表他的任务是干嘛？选总统。因为那时候总统不是直选，所以我们选国大代表，然后国大代表选总统。问题是以前的国大很好玩哦，以前国大有一堆名额是中国各省的国大，台湾省有台湾省的国大，所以国大代表还得讲台湾省的国大去台湾去选。你剩下怎么选？剩下的就没有人选，对不对？因为共匪窃据大陆嘛，你不能选嘛，不能选那些人就怎么样？就一直当。所以他们每个月领薪水哦，他们的工作就是4年去选一次总统。举手。以为一直连哪会做老啊？所以有的人因迄阵国大开会伫阳明山宾馆，有的要选总统嘛就叫人轮椅吊电梯扫伊举手，举了就搁等伊为总统直选了
就没有这一个职位了。我那阵我有一个教授的国大代表，不过他很年轻他很年轻，然后他跟那时候那个中国北京的一些官员关系还不错。这个时代，无像现在你来我往，那时候很少人去中国，然后他就带我们到北京的清华大学去。我们就去那边1个礼拜，我们是暑假去的，暑假没有寒假，我们是寒假去的。寒假的北京寒假的北京气温是零下，你比较有拄过零下的温度吗？你比如去了山顶看雪、看雪，才有零下的温度啊。我们听到零下都吓得要死啊，零下的温度，然后。都买一堆衣服穿到飞机着陆的时候，因为你坐飞机，你知道，飞机也显示当地气温真的就是零下不知道几度啊，就中午到的飞机太阳挂在天空，你下飞机这是零下温度，怎么我台北10几度比它还冷？你也严重怀疑不过你后来到那个看到一个湖，那个湖是北海，你刚才看到湖面还看不出来看到有人在湖面上走想到可湖水结冰你看它真的有零下所以我哪会行？你不要结冰的湖面行，不要有高气球的，你行的冰冰啪啪，个冰块。那个冰库的声结果你走了几步，赶快退回来，要不然走到一半，破它就掉下去了。不过到晚上就知道，那个是干的，因为零下，可是它没有水汽，所以它不会下雪。那种干冷的情况那足恐怖我那阵你除了口情足高，裤子很厚之外我们连那个里面卫生裤都是穿长裤可是即使这样你晚上要洗澡的时候，裤脱下来，你看到大腿大腿的皮肤跟干掉的田一样，全部皲裂，整片。那大爷惨你6看过它那皲裂的还蛮漂亮的，好像特别弄出来那花纹，像是不规则，但是又是很均匀。惊死那个你要擦绵羊油，擦去保养，不然干的那很恐怖。我那时候生平第一次到中国去，也真开了眼界我第一个开眼界的是他们厕所，上厕所。在外面上厕所都要付钱，我要付钱，连都要给钱，连百货公司也要，虽然做秀，不过都要，好像我记得那时候4分吧，脚的下面就是分。你要有那种小钞钞票不是硬币我那时候4分的钞票，进去上厕所，还有一个特点，因为我当时进男厕我没有问他女厕怎样，就我一进男厕看到一个奇迹，你知道吗？有女生那个门无关，它里面可以加放晒，门无关门好的不是门歹好的门。你讲无乖，大家撒报纸，你久了报纸推开，把自己遮住，就是不关门。我后来觉得实在做巧的，他们很聪明因为你不关门有一个好处，就是你走进去一眼望去就知道哪间是空的。你不然门关上，你那边他那个不用，一眼望去，这是有人对已经无人，看得一清二楚。
实在很聪明哦。我唔拿今晚我一直当几件代志啊，我也没有问我们女生说，女车是不是也是这样？啊，对哦，男车都这样。我唔拿今晚有进步，还是今晚进步，甲拢无离变数啊，拢伫咧户外。好，所以我一准在台北哈，在台北的冬天真的很讨厌。台北寒人哈，整天阴雨绵绵的，就东北季风啊。你知道温度10几度跟热雨哈，我有到桥到外一家教，我骑摩托车哈，因为我很讨厌戴围巾或戴手套。啊，无好一种天气哈，我有到外骑半点钟，要下车的时候，我发现我的手张不开。所以我要把手顶软过来，所以我会对侧面安尼个，我好甲在迄阵在哆啦 A 梦时讲啊，迄阵玩到猜拳呐，袂出步到一直赢我，因为我只能捏拳头而已，冻僵了啦，因为那个天气冷，又加上湿度大，就冻僵了，所以台北的落规工都湿，雨拢都湿。你甚至我们开玩笑说，你撑伞哦，伞不会湿；你不撑伞，头发会湿。后来干脆这样戴帽子就好了，因为用那个雨是用飘的，不是下来的，也让飘整天哦，都不停哦。你看这种天气多讨厌，又是冬天，那就东北季风造成。好，所以干冷跟湿冷会差很多。寒流来吼，寒流来就是冷气团那是冷风，拢会造成寒流。寒流来面讲，忽然间变寒，然后变寒，人有人时较老的人会寒死，老人会冷死。还有咱的农作物，迄个鱼温啊，虱目鱼啦，以前养殖业饲甲大家鱼仔拢冰冻，死掉了，鱼就死掉了。当然寒流来也有好处啦，就是下雪。你们有看过下雪吗？有。在台湾看的吗？还是出国看的？然后头皮屑算吗？迄个，是你用迄个保丽龙安尼压压，控制下雪。我高中的时候第一次参加自强活动，就是中途健行。我一直就我软软办自强活动，因为自强活动都热门哦，教官室然后开始报名来崇义教官室，那热门的路线就是中和，一天要走20几公里，但是大家还是拼命去报名。中横健行的第一关就是大屿岭上关呢，你若行中横伊是为上关所在一直行落来，你若行南横倒边，因为上低一直爬去，所以南横它没到，南横很难走，它是上坡，中横是你先到最高的地方，然后一路下坡。我们有去爬南横的，走一走其实这时候是正好展现男子气概的最好时候啊，对吧？高中生呢，身强力壮呢，如果有女团员走不动，小姐，我帮你背背包好不好？展现男子气概。人家女生也不含糊很硬哦，不用，背包我背，你背我就好。背包我自己背，可不可以你背我？好，南横说我们到大一岭的时候，那个大一岭山庄，辅导员讲，那个你们拉，因为我拢困通铺啦，迄阵无啥物，拢规个20-30个拢困通铺啊。辅导员讲，你啊设计门歹呀，拉门歹呀，像拉门歹真几工歹，因为真几工半暝突然间落雪，突然下雪了，你知道一下雪啊，里面所有的人就这样冲出来看雪，然后把门给冲坏了，把那个拉门给它撞坏了。
所以到现在没修嘛。啊，无前几天下过，我无看到。哦，所以寒流来有可能会落雪，啊，无咱台湾落雪，你爱去迄落什么合欢山，什么爬足悬，啊啦，真正讲会落雪，我你讲你去愈啊，免看到雪，先看到一堆人沿路塞车，啊，慢慢黑马国山要胜，不然你就到那个国外去啊，你会当冬天的时阵上近的就去日本的北海道嘛，啊。去看雪嘛？你，那是咱足遗憾呐。我没看过雪，我告诉你，住在那种地方的小孩子，一到冬天愁眉苦脸的，为什么？他们会因为暴风雪雪太大不用上学。问题是不用上学，不用上学你太爽了吧？第一个你家里的门先出不去，因为门开不起来。被雪挡住了，就从窗子爬出去，然后整天就是拿着雪铲雪，把门的雪铲开，让门可以打开。好，所以像我们放开风假，暴风雪个也是放那个，所以有些地区就是这样子。好，咱来看第二个，梅雨。梅雨是什么造成的？滞留风啊，滞留风造成梅雨季。梅雨季几两季？两季梅雨季几月啊？3到5月。5月春末夏初嘛。对。你看咱国昌上创校时阵，迄个校庆是5月。迄阵是叫做，因为咱国昌那个冻土奠基就是在5月，那时候就是拿这个当校庆，很多学校校庆都在12月啦，11、12月啦，到下学期校庆的已经不多了。我们国昌那时候还到5月，因为还有搭母亲节活动，我以前迄校庆第5月有很大几率遇上梅雨季。那个没让比赛，后来是因为都开始的时候，跟联考时代，迄阵科起高中联考，收起来啊，上课的红啊，以前联考是在7月，高中联考是在7月啦，我们那时候联考是在7月1号到3号是大学联考，再隔1周7号8号就是高中联考。所以你5月有活动，7月要科起的，不，联考料备着它。因教育会考的前一代叫做基本学历测验嘛，那时候已经到6月了就移到那个等于毕业，马上就还是毕业前，那时候。反正就越来越往前啦，现在教育会考到5月了，所以一往前那个校庆的抢蹦点那你要考试还在校庆所以我们现在才会挖来3月。我今年我提案说要不要把它跟其他学校一样搬到上学期来？我现在学习时间很赶你看一开学没多久就校庆了，这摆做哇！可梅雨发生，发生在咩来？豪雨嘛，因为下很久嘛，所以山区豪雨会造成土石流嘛。还有水灾。梅雨这个名词是怎么来的？长江流域的梅子前手体，跟长江流域的梅雨季刚无同因为迄封面带滞留风的带对长江流域刷来，跟我们有一些时间上的差异也不太一样，所以它梅子成熟，我们还没有下雨。等我们下雨的时候，它的梅子已经熟过。不过这无差，它是名词而已。还有人把热梅改成发霉的梅，也很有道理。因为热伤久啊，就规个月迄物件拢发霉啊。发霉台语怎讲？西菇啊，听袂因为霉菌是是不是像香菇那种形状？
所以美景那个讲西高，发美个讲西高。好，第三个主角咱台湾最常见的台风，好，台风，夏秋两季，那太平洋暖气团影响。先是低气压，低气压以后，海面的水汽上升，水汽上升的凝结放热，这热就是台风的动能。所以简单来讲，台风就是低气压、低气压去产生，然后呢，海水把它喂养长大，所以风海入陆地。无话不可挑伊啊，因为无物件食，伊的食物来源、动力来源就是海水，也就是说，它在海面走越久，这台风就会越大，走的路径越长，它就越大，所以伊的条件就是热带低气压加上广大的海面，咱地球上有3大洋流。太平洋、大西洋、印度洋都各有它的台风，不是太平洋叫台风，大西洋叫啥？飓风。印度洋的叫气旋。这3个上上厉害，台风、飓风跟飓风跟气旋，对谁较厉害？一样。每一个都有强的有弱的啦，你不能说我拿这个强跟那弱比，我们用平均而言呐。我们用平均而言呐。你刚刚啥较厉害？题外来讲哦，做简单啦，这3个海洋，这3个大洋上较大啦，上上大，面积谁最大？太平洋最大嘛。对不对？所以太平洋台风一定最厉害嘛。平均而言你不能拿那个小的台风跟大的飓风来比那台湾中央山脉底下，咱的风台，有几个风象。你若回家来都会撞山，所以东部会受灾，西部人口稠密的地方，它袂有问题。不然高雄人有一个记忆，就是我小时候的记忆啦，应该是民国66年，那阵我读小学的时阵，高雄人有一个风台叫做塞洛马台风，绕西北，伊的路径安怎了解？会巴士来夹会，搞价的时阵已经晚上了，大概8点，气象局下班了，以为它的路径就这样过去了，结果呢，它居然一个90度的转弯，直扑高雄而来，在半夜肆虐了一整晚。我印象很深刻哦，那阵阮爸去行船，我爸是跑货柜轮的。至少半年以上不在家。我妈带着我跟我妹，我们2个小学生哦，阮1楼水人店面那个水电行的招牌看板哦，迄种撒落来都无吹走哦，底下藕断丝连哦，回无掉过，藕断丝连，底下扫过来，砰，把我们正面那窗户整个打破。风雨灌进来，而且不是这样吹走又胖哦，好像要撞进来一样呢。我以前我马那母鸡带条鸡的吼，撒在拖把吼，靠在扛棒底下决斗哦。我两聊被搞到死吼，他把他扛棒弄开哦，后来稍微停一下哦，我们
楼下那一个水电行老板哦，他就拿对讲机给我妈妈，因为那个时候哦，根本都没电了，规个停电啊，那个规个窗户都打破，那个治安比起现在差很多嘞。你那时候如果小趁机那个过来偷或抢，所以啊，他拿对，我还印象他，因为他是水电的，他都有那个对讲机，他就说有问题的话，再跟他呼救啊，无拢。迄个无电啊，啊窗仔都规个破去。高雄我被吹倒好几百栋房子，以前房子很多不是钢筋水泥呢，那种给出啊呢，迄规片都沙的呢。不要说房子啦，你那个货柜码头不是有那种吊货柜的吊车，像拱桥一样，货柜船下去把它吊起来。高雄码头那2个吊车。被塞洛马台风扫到边边，像2个废铁一样。好，所以我们很怕这一种，好过来的。啊，各种使用红胎，贵加鬼，西北台，讲了吗？逆时针一转，这边有一个淡水河口，好像漏斗一样。就灌进来，这边就是台北盆地，拄啊规个低水，正好，所以这也很可怕，会造成淹水。台风中心这个台风也无风无雨，不过内圈风雨越大的反而最中心没有雨。这是咱红开，咱来看94、95页，外海登陆远离，先来，然后登陆的是台风中心到陆地，不是圈圈哦，不是那圈圈碰陆地哦，登陆的定义就是台风的中心从海上移到陆地，咱叫台风登陆。登陆给陆地的山脉破坏，有按护国神山。我们会把台风整个结构破坏，如果撞进大陆更不用讲，这台风走没多久就又变回热带性低气压，慢慢小，所以就挂掉了。那台风生命的终结，所以台风一定要在海上走。咱台湾有个最近的好像2000年吧，纳莉台风。迄台北市的捷运变游泳池，它就是这样，它在这里登陆，然后它的中心一路从这边，然后从嘉义出海，中心在台湾停了3天，从北到南，而且它没有减弱哦。为什么没有减弱？它的中心在这边，它的台风有一半在台湾海峡哦，它一半在台湾海峡吸收能量，一半在陆地那边给你扫荡。所以这纳莉创的记录是台风中心在台湾停留70几个小时，最长的记录，从北到南都有它的灾情。好，来，咱看后边干旱。干旱就是尤其南部啦，梅雨台风带来的水不够多，咱南部的冬天都没水，所以如果夏天台风梅雨带来的水汽不够多，水库装不够满，就很难过冬了。那就形成干旱。干旱当然无水通饮啊，所以爱节水。台湾的土地做细，无咱的山脉的高度差不大，所以造成咱的河流拢是很快就流入海，也就是说存不了太多的水，所以咱爱挖水库去装水，这里在南部特别严重。这日月潭的九只青蛙，看第几只青蛙漏水面就知道日月潭。另外日月潭其实人造的
日月潭是日本人挖出来的哦，迄唔天然的哦。当然是想要挖日月潭水力发电。咱的水力发电有两种，一种是瀑布安尼直接冲落，运用它的水力，就像长江三峡大坝一样的。按不像日月潭那个它叫抽蓄式的水力发电厂。想要一个抽蓄式，它的水力发电就好像电池一样，伊也上下两个潭。因为你要知道，咱火力发电跟核能发电的基础，它一旦开机是，你不能说，我现在晚上用电勺给你关几步，无迄种代志的啦，一定一直开的，你的发电量固定的。啊，无你啥，暗时啊，大下无去用电，啊，无伊照常爱发遮侪电啊，这电无人用要安怎？所以，我晚上的时候就利用多的电，把底下的水往上抽。你不用也是，没浪费掉。它抽下去之后，白天用电高的时候，它就从上面下来，这一段就可以水力发电。因它一个电池我你是暗时甲充电，你时啊伊的电就会当补充。这叫抽蓄式的水力发电。迄阵日本人挖这个日月潭，就是为了做这个抽蓄式的水力发电，所以伊有两个上下安尼，所以是挖出来的。好来，这个部分到这。然后我要讲一个100页、101页这个课哦，你过来看看。共伴效应跟藤原效应，来，共伴就是结风台加上季风，一般拢是东北季风，暗哥也有遇到西南季风，台风逆时针转，然后呢，东北季风再一起加过来。共伴的结果，使得迎风面的雨量加大，雨会落较多啦。这共伴效应，大部分是东北季风。不过如果夏天，你也有可能西南季风跟台风共伴。所以咱迄个小林村后面的春街，莫拉克台风。迄个都假烂的，你那边你好像还没记吧？莫拉克风灾，那个整个小林村整个被灭村，所以它也是莫拉克台风跟西南气流，西南季风的气流，一起。他说当时几乎等于一整年的降雨量。所以这个共伴效应，来看藤原效应。藤原效应就是两个台风互相牵绊，跟底下跳舞啦，底下转圈圈啦，互相牵引转圈圈。两个台风在那边玩呐，两个台风在那边玩，那边转圈圈会造成什么结果？拖慢它的速度。我们讲过以海面上风台停愈久，伊的威力安怎越强？第一个，造成它的路径不可测；第二个，增强它的威力。走得慢让它走得慢。这里藤原教授，日本的藤原教授提出来，所以那个有这个藤原效应，以后你若做出名，这科学家发现上面效应，你买当列名，搞不好也是上去，搞不好你的照片就会在课本上。你有无啥好？我感觉教名人都衰，那我学生底下挂墨镜画刀疤挂赛斯底下，后来后背位，所以我从小就觉得说当名人不好。
就那个画像还是照片都要被学生在那边凌虐啊。好，第二呢，好，这出题老师讲的课哈。好，来，剩的时间你也有闲的，把迄习作查出来写者。那下礼拜对习作大家客气。